春季是感冒高发的季节，宝宝很容易会出现感冒咳嗽的症状。宝宝咳嗽该如何调理？当发现宝宝咳嗽有痰时，首先要分清是风寒还是风热引起的感冒咳嗽，对症下药才能获得更好的效果。风寒感冒咳嗽，一、烤橘子，将橘子直接放在小火上烤，并不断翻动，烤到橘皮发黑，并从橘子里冒出热气即可。待橘子稍凉一会儿，剥去橘皮，让宝宝吃温热的橘瓣。橘子性温，有化痰止咳的作用。吃了烤橘子后，痰液的量会明显减少，镇咳作用非常明显。二、生姜加红糖加大蒜，宝宝有咳嗽，可在生姜红糖水里面再加2至3瓣大蒜一起煮，用小火煮10分钟，把蒜头的辣味煮掉，这样宝宝会更容易接受。宝宝咳嗽有痰不能吃什么？一、寒凉食物，寒凉性食物是宝宝咳嗽有痰时必须禁止的，比如冷饮或冷冻饮料，这些食物都应该禁止。二、鱼腥虾蟹，鱼腥类食物会使感冒咳嗽的情况加重，这是由于儿童对鱼腥类食物中的蛋白质过敏的关系，而且腥味还会刺激呼吸道，从而加重咳嗽。